我的妈，今天咱要盘的这部剧那是相当的逆天，堪称 YY 网文照进现实的究极缝合怪。开局就是男主诺兰对着空气搞深情追思，给一个叫格蕾丝的女人过生日，又是冰淇淋蛋糕，又是蓝宝石手链，整得跟啥子生离死别一样。结果旁边他亲妈直接一个白眼翻到后脑勺，吐槽他为一个死了7年的鬼一梦到现在，我直接好家伙，原来是坟头告白啊，这操作属实有点哈人了。故事得从7年前说起，那时候的诺兰还不是霸总，只是个穷小子，和女主格蕾丝爱得死去活来，情人节送的礼物也只是个廉价手链，但他画了个大饼，说以后一定给你换个更好的，还要给未来的宝宝也整一个。你看到目前为止剧情还算正常，顶多有点古早偶像剧的味道，但你晓得神剧的铺垫往往就是这么朴实无华。然而接下来这一幕直接震撼我一整年，小两口恩爱没多久，诺兰就出了车祸，浑身飙血，那场面不知道的还以为是番茄酱厂爆炸了。女主格蕾丝在旁边疯狂呼救，喊的那叫一个撕心裂肺，堪称身临其境。送到医院，医生一脸凝重的表示，我们医院资源有限，但你老公的医药费是无限的，你们赶紧准备钱吧。就在女主绝望到快要当场去卖肾的时候，经典霸总文桥段来了，恶婆婆闪亮登场。诺兰他妈，也就是戴尔家族的女主人，气场2.8米的走过来，二话不说，直接甩出霸总文标准合同，我给你报销医药费，条件是你立刻马上麻溜的离开我儿子。我的妈，这不就是传说中的支票砸脸吗？只不过这次是医保卡砸脸。为了救心上人，我们伟大的女主含泪答应了。她真的，我哭死。诺神经刀，兰醒来后发现老婆不见了，当场就要拔管子去找人。他妈在一旁疯狂补刀，说格蕾丝就是个拜金女，拿了钱就跑路了，根本不管你死活。诺兰当然不信，挣扎着跑出去，找到了正在打包跑路的女主，两人在雨中上演了一出你追我逃的苦情大戏。诺兰求他别走，但就在这琼瑶剧拉扯的关键时刻，编剧直接开了个大，一辆失控的卡车咣的一下就把女主给撞飞了。好家伙，我特么也惊呆了，物理意义上的棒打鸳鸯是吧？强烈建议纳入年度离谱剧情大赏。诺兰受刺激过度，直接昏迷。等他再次醒来，已经过去了3天。他妈面无表情地告诉他，格蕾丝已经死了，就在你面前。这一套谎言加真相的组合拳下来，诺兰彻底崩溃，从此开启了长达7年的赛博守寡生涯。7年后，诺兰成了名副其实的霸总，但依旧对女主念念不忘。而另一边，一个酷似格蕾丝的盲人姐姐，带着一个7岁的小女儿克洛伊在街边卖意面，懂的都懂，这不就是经典的带球跑文学吗？只是这次升级了，球长大了，妈还瞎了，叠的 debuff 是真不少。果不其然，这对母女被地痞欺负，盲人妈妈当场晕倒，小女孩拦车求救，拦下的正好是诺兰的劳斯莱斯。诺兰看着小女孩，触景生情，想起了自己夭折的孩子，于是大发善心叫了救护车。医院里，医生说妈妈手术要20万，小女孩克洛伊当场就懵了。而另一边，诺兰他妈终于受不了儿子这副活死人样，一个致命空大把诺兰珍藏了7年的定情信物，那个蓝宝石手链扔进了垃圾桶。说时迟那时快，正在为钱发愁的小女孩克洛伊路过垃圾桶，一眼就发现了这个史诗级装备，寻思着这玩意儿肯定能换钱救妈妈。诺兰发现手链没了，当场发飙，下令把整个公司翻过来也要找到。通过监控，他们锁定了拾荒者克洛伊。诺兰找到小女孩，小女孩为了救妈，狮子大开口就要20万。诺兰的跟班在旁边疯狂输出，说这小屁孩是骗子。诺兰灵机一动，说只要你带我去看你妈，情况属实，我就给你20万。结果到了病房，床是空的，我直接好家伙，空城计啊！诺兰拿回手链，一脸失望的准备走人。然而就在他们转身的瞬间，全剧最高能的一幕来了，医院的护工正把那位盲人妈妈往外赶，嘴里还念叨着没钱就滚蛋。诺兰定睛一看，我的头快要裂开了，这不就是我那死了7年的老婆格蕾丝吗？诺兰的 CPU 当场烧干，冲上去就是一顿质问，一打听才知道是戴尔集团，也就是他自己家公司给医院施压要赶人。这下全明白了，又是他那个爱开大的老妈在背后搞事情。看着眼前又瞎又病的格蕾丝和旁边那个酷似自己的小女孩，诺兰的霸总模式终于启动，眼神里迸发出谁也别想动我老婆孩子的怒火。那么诺总能不能成功救回妻女？
顺便手撕他那作妖的老妈呢。小伙伴们可以把霸总开大打在弹幕上。